代了。那么今天的经济特区就应当建设成外向型的、多功能的、国际化的城市，真正起到强大的枢纽作用。这是历史的，也是现实的挑战和机会。特区要充分发挥其人才、信息和体制方面已形成的优势，采取工贸结合的发展方针，以工业为基础，以贸易为主导，通过工业推动本地工业发展，通过贸易、金融和信息服务于全国经济，真正成为中国经济走向世界的龙头和枢纽。Thank you。关于这件事情，我还有一些另外的事情。就是这儿了。Welcome to Victoria International Ocean Shipping Corporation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关于资金的问题，我们要做好准备。还要增添一些设备。这些事情都要摆到议事日程上来。Would you like to hire a ship? 另外 ，Can I help you? Nothing. Oh, sorry, the president is out. You see, the thought is cooperation. Really? Yeah. Oh yeah. Are you Japanese? No, Chinese. 中国人。北京的机票是哪天的？后天。明天的安排呢？8:30，市属八大局局长公开招聘见面会；10:00，日本与特区发展协作第三次年会；12:00，美国副总统一行到达；下午2:00，特区艺术节；5:00，省里经济合作团与特区有关人士座谈；晚上7:00，欢迎美国副总统宴会；晚上还有5位客人要见，都是中央副部级以上的领导。你能不能换一种方式？什么方式？不要光告诉我要干哪些事，也要告诉我哪些事不需要干。现在进入大会议程的第6项，国务院提请审议，授权南彭市制定南彭经济特区法规和规章。下面就此议案的草案进行表决。走。要是能给我们特区的政策和权力，我们也能搞出名堂啊！你说是不是？关键是建立新体制。我们上交了国家多少钱啊？让特区也试试嘛，人家也上交了，听说上交了10几亿。老姜，你好，你们是排头兵，杀出一条血路，我们得紧紧追上。哎，再见了啊！回去，老姜，我们得好好研究研究。啊，老姜，你好，你们做初一，我们做15了。再见。哎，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怎么？你好，都来了。常委班子来了一半吧。怎么样？赞同票是1609票，弃权票呢？805票。反对票呢？274票。勉强通过。险胜啊！告诉你们，海南特区全面铺开，上海浦东开发形势逼人呐，厦门也要迎头。